风生态步道正式完工启用，是附近的居民做运动、看夜景的好所在。由红布条宣布雾峰生态15分区步道正式完工启用，现场台中市民政局长吴世伟、雾峰区长陈宗基和真侪地方民代拢来到现场参加活动。这是我们向中央来争取这个地方创生的一个工程哈。雾峰区公所伫咧109年申请地方创新计划，迄阵后伫咧110年动工，嘛伫咧最近完工启用，互真侪少年仔真爱来这个家看夜景。这个地方是年轻人最喜欢的地方，早上是长者们运动。中央推动地方创新的计划，互地方产业兴起来，嘛活化地方发展。这摆雾峰生态15分区步道正式完工，嘛雾峰加一个好耍的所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